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用妙手批量上架，用妙手这个 EPR 软件进行一些批量的上架操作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可以把整个的步骤分为8个步骤。那第一步，首先是注册，然后第二步绑定 TikTok 小店店铺，第3步，一直到第8步。那么先一步一步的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先注册，我们先打开这个网址，我们打开这个网址以后，我们先注册一下。注册的话，按照提示的注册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登录一下。可以看到我们已经登录进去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登录进去了以后呢，那第二步我们接着就是要绑定我们的小店店铺了。绑定我们的小店店铺是在授权这儿，授权这个栏，授权店铺，点击授权店铺。授权店铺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 TikTok， 我们点击一下授权。首先在授权之前呢，我们首先要那个先购买套餐，购买套餐可以在这订购，点这订购。那订购呢，授权平台其实这不用管，主要是选择平台这2个店。这里的意思是说你可以授权2个店铺。然后如果你有几个店，根据自己的需求来，你要订购的周期，1年还是半年还是1年季度的这些。然后就可以在这儿按照自己的需要来进行选择，然后就可以点击立即订购。订购了以后，你就可以使用那个，就像我们它的所有的功能了。我们假如说我们现在已经订购好了，因为我的是已经订购好了。把它关了。我们重新打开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授权。就是你先那个授权之前呢，要先订购一下，先开通会员。好，我们点击授权，因为我已经是授权了。其实如果你没有授权的话，你点击到授权，它这里会有一个授权的按钮。那我更新一下授权，其实这也是一样的。我等一下，这授权这里其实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选择亚洲这个 Asia。然后就是中国大陆 and Hong Kong SAR 这里一定要选择是这个。然后此时它那个就会自动来读取你的这个了。然后确定一下这个是你的店铺，如果不是的话，你可以在这更换一下。这些就我同意，然后就授权 authorize 授权一下，其实就可以了。授权一下呢，你就会出现到跟我这样有一个那个更新授权这里了。我们已经授权好店铺了以后，我们就接下来进行第3步，安装 Chrome 浏览器插件。为什么要安装这个插件？其实是为了方便我们批量的去提取那个速卖通的链接。我们先看一下它怎么那个安装啊。我们看产品授权这，我们首先看到产品这产品采集通用功能产品采集，我们看到这有一个插件采集。你要看你的浏览器是什么。那我们现在以谷歌浏览器为例，我们就点进去。我们点进去了以后，它就会自动帮我们下载好插件。下载好插件的时候，我们要先把这个插件先解压一下。好，这个插件下载好了，我们先给它解压一下。好，解压以后，我们可以把窗口缩小。我们再看，根据它的那个说明，下载好了以后，我们再打开这个地址，也就是打开那个谷歌的那个拓展程序地址。好，我们打开拓展程序地址以后，拓展程序。开发者模式，首先你要打开开发者模式，你才可以那个添加你的那些插件。
加载，这里选择那个加载已解压的扩展程序。所以刚才我们为什么要把那个压缩包给解压？然后找到刚才那个压缩包，我们是下载到那个下载里面，是这个，所以要找到你刚才那个已经解压好的那个文件夹。那已经好了，这说明出现这个说明已经好了。那就可以了。如果你之前安装了，直接可以看到这个步骤，因为你点进去就有了。那大致的操作步骤其实就是这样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安装好了以后的话，其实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采集了。我们可以打开那个速卖通，从这里可以快速进入速卖通的那个链接。比如说我们随便选择一个，我们选择一个手机数据线。其实我们在这里，我们看到还没有那个，现在就可以看到了。这就在它的下面就可以看到，它这有采集选中、采集本页这样。其实你看，这就会有一个小蓝标，采集此商品，你可以点采集此商品，这也采，这个也采集，这是根据自己的需要采集的。然后我们点击采集以后，我们可以去看那个我们的那个公共采集箱里面，看有没有在里面啊，已经在里面了。这4款产品已经采集成功了。其实如果有些朋友他那个可能他一下子无法显示这个，所以你可能要那个退出浏览器，重新启动一下，或者刷新一下页面，你可能才看得到这个插件，它才会生效。我们看到那个我们已经采集好了啊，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到第5步了，采集好了。比如说我们采集好了我们需要的产品，就这4个产品。那么我们现在，因为它现在处于那个未认领状态，就未认领，就我们要认领到哪儿？我们要认领到那个我们的那个 TikTok 那个采集箱里面，我们就这里批量认领，因为这是我们刚采集的，我们就批量认领到我们 TikTok 这里，点击选中，因为它这里可以有那么多选择。当时我们开通的是 TikTok， 那我们就选择 TikTok， 点击确定。好，可以认领成功了以后，那么我们又可以回到这里 TikTok 的采集箱，是这里 TikTok 采集箱，然后找到刚才我们所采集的这4款产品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把它那个放到我们的采集箱了。这大部分这前期的步骤其实我们已经完成了一大半了。那现在就是到了你的采集箱以后，我们现在就是要编辑，就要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一些批量的编辑，然后再发布。其实这一步的话，其实要注意的地方其实挺多的。那我们再慢慢的演示一下。我们刚才采集的这4个产品，我们现在要看编辑更多，这里编辑更多。首先我们看编辑更多，我们可以有标题、有描述，这些类目属性啊，这些其实都可以编辑的，其实都是要批量编辑的。那我们点了一个编辑类目，它就跳出来编辑站点。我们点击编辑标题这，它就会跳出来。因为我们选的是英国，选择英国。好，这4个产品，那这些的话，其实就根据自己的需要了。标题你是否需要改？如果要改的话，其实可以在这儿改。可以，比如说你要把这些所有的都使用这个新标题的话，其实就是都可以的。描述的话其实也是一样，你可以在这查看一下，如果这描述有不合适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编辑，比如说查看到这个描述如果不合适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基本信息这里产品描述这修改一下就可以了。其实这还是需要，当然这些都是根据个人的需要，尤其需要注意的是类目一定要有类目。所以说这4个产品，因为我们选择的都是那个手机数据线，所以呢我们选择一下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相应的类目。计算机和办公设备，可能没有。通用配件，灯，电话配件。我们就选那个通用配件，电源组，教育设备，家用电器，
商用电器，那可能我们这个类目是，就假设我们这个是那个是这个，我们随便选一个类目嘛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确保的就是我们所采集的这些产品啊，它有类目，我们可以把它的类目选择好了以后，就要一样特别记住，一样是点这个保存修改。因为我们每修改一项，每批量修改一项，其实都要点击保存修改的，否则无法生效。然后品牌呢，这品牌也是需要非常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因为 TikTok 上面基本上卖的都是无品牌的，所以一定要统一设为无品牌，这样的话过审率才高。然后我们点击保存。规格名称这些都是根据自己需要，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，根据自己的需要修改。平台 SKU 库存啊这些，库存的话就看自己需要，也是自己设置。然后包裹重量也是一样的，其实这些的话也是一样的，根据自己的需要设置。那包括尺寸也是一样的。那仓库其实一定要这里也要选择，因为和你的那个小店它的后台是同步的，它就会选择，然后也要保存修改。那它这里就会弹指那个预览后的就是所有的它那个发货仓就是这个。那服务期限、服务条款，如果你的这些所采集的产品需要用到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修改，然后呢就可以点击退出了，点击取消就可以退出。那说明这我们已经选好了，那类目已经选好了。那这些其实我们再看一下，其实如果选好了以后，我们为了以防万一，其实我们可以单个的挨个的这些产品呢，我们再这样仔细的检查一下，如果都没有问题的话，比如说这些物流啊、保修啊，它重量没有的话，这些因为我们现在采集的只是4个，我们可以那个单个的进行，比如说它那个产品的重量啊、尺寸啊这些可以修改一下。但是如果多的话，就可以在这里通用这里进行统一的设置，在这里可以进行统一的设置，就是说所有的产品它都应用于这个重量，但是这个的话，可能对于有些产品，比如说它的重量或者尺寸相差特别大的话，这样统一设置可能就会出现一些问题。建议的话还是单个的这样去设置，其实是更保险一些的。那设置好了以后，就是假如说我们这些都已经检查无误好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点批量发布了。那现在的话就是上架发布了，因为这些第7步是很关键的，这些标题啊、类目、库存、价格这些我们都已经修改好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上架了。你点击批量发布，那批量发布这里是选择的是英国。那包裹重量，因为刚才我们没有配置包裹重量，我们选的都是这个类目，都是手机数据线。手机数据线呢，它可能就很轻，可能就是20克啊、50克之类的，我们就选0.02吧，0.02。那么包裹尺寸呢，其实也就很小了，就5×5吧。然后翻译的话，其实不需要自动翻译，因为我们采集的都是速卖通，它本身就是英语的语言，就不需要翻译。那防重复，那这些其实都是要勾选的。要防重复，因为可能如果你采集就大批量采集的话，那可能会有一些很多的重复的。如果你不点开这个功能的话，就可能有太多重复的商品，这样对自己的店铺其实影响不好的。那我们就点发布到选中店铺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产品发布成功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看一下记录。发布记录，其实我们也可以在这里点发布记录，这里看一下。发布记录，发布中，我们可以再看，它是在发布中。其实这个的话，一般要等个1-2分钟才可以看到最终的发布结果的，所以这就需要自己耐心等待一下。那发布好的话，比如说有些发布失败的它就会显示在这儿，为什么发布失败？那这些就会给你有原因呢，就到时候在我们那个 TikTok 产品的采集箱里面，我们再进行一些修改，我们就可以成功发布了。像这些就是成功发布的产品，它就是成功发布。那么我们成功发布以后呢，我们再去我们的店铺进行核对一下，其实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店铺进行单个产品，其实也可以在店铺，比如说有些产品我们再检查一些，它可能会出现一些错误啊，或者说一些
不好的地方，那些不太完善的地方，可以在那里面再编辑一下。总的来说呢，这个确实，这个软件对我们那个批量上传来说，效率是有很大帮助的。那基本的步骤其实